你祈祷根本上是自尊文殊师利，一生妙吉祥菩萨，开启众生智慧。那我们大家每天呢，现在在场的每位菩萨几乎在家里面都有自己在做自己的功课。那做自己的功课的时候呢，不要去追求数目，你要记得为利众生愿成佛的心，这个菩提心很重要。这个菩提心，你来做功课，那你所起的每个咒都是为了利益一切众生，为了让自己成就无上的智慧。这个时候啊，你所做的一切啊，才变成佛菩萨的出世间的无漏的福报。你这样做的时候啊，就是个菩萨，真正的在佛道里面不断的修行，慢慢就有成佛可能，总有一天会成佛。佛说啊，若一只蚂蚁，蚂蚁身为苗，我们可能1年就死了，这样子，踩一下这样就死了。但是蚂蚁啊，如果它发心来修行的话，它还是会成佛。更何况现在已经得到这个人的身体的我们，如果能够立下心愿，好好的修行的话，很快就能够证悟，了脱生死，利益无量众生。所以一心二门三法要里面呢，最重要的就是要掌握住一心的口诀，一个心的口诀。心与意合，那我们这个菩提心是属于心，还是属于意呢？一般来讲，它属于意，不属于心。什么叫做心呢？就是我们耳朵听到声音，还没有去判断它的差异之前啊，纯粹听到耳朵，这叫耳识，叫心。眼睛看到颜色，叫眼识。这个眼识啊，还没有分辨，看到是谁。或者看到什么，没有这样去分辨，只有看到颜色这个状态当中叫心。那什么叫意呢？我们看到了以后会去判断我看到了什么东西。我看到的是书里面书中的内容，文字上讲述了哪些的内容，然后这个叫意。心是没有判断的，它只是纯粹去接收它的境，它的外境。心纯粹接受外境，接受声音的那一刹那叫做耳识，然后意就是判断我听到了他在骂我，还在赞美我，那叫意。你们听不懂啊？心跟意听不懂是吗？心没有判断，它纯粹接受讯号而已，叫做心。接受讯号要去判断它的是非、好恶、优劣。去判断的这个心叫做意，没有去判断的叫做心。所以有看没有到，有时候人家这样子弄你一下，你刚好晃神，所以弄你一下，本来会眨眼睛，你可能没有眨眼睛，可能不晓得想谁，想到入迷了，想什么事情，想到沉迷了。所以即使眼睛有看，但是你就是无动于衷。即使人家在你面前把你的那个钱都把你拿走了，包包都搬走了，你就是坐在那边不晓得想什么，想到出神了。这个呢叫做心。有看没有到就是心。那看到了以后，我们还去分，他在拿我的东西，我赶快去把他抓起来，赶快抓住他意里，东西还给我，这个叫做意。这样听得懂吗？要人在痛苦的时候呢，人家拿东西给他吃，他可能就这样呆呆吃，吃到什么他也不晓得。再怎么好吃的东西，带到嘴巴里面呢，都是一样的。索然无味，这个叫做心。那什么叫意呢？吃到这个东西很好吃，我要再多吃一点，然后那一盘特别好吃，我多加一些到自己的碗里面来，这叫意。这样心跟意听得懂了吗？
那什么叫心跟意合呢？那我们刚刚讲菩提心属于心还是属于意呢？这属于意，因为它属于判断的。我应该为了利益一切众生来修行，来行善，来做功德，这个是一个意判断，一种决心，叫做意。那什么叫心与意合呢？我所看到的一切，我都要想办法，自然而然去利益到这些众生。然后我所听到的一切，我自然而然会利用这些的资源来利益一切众生。那本来所说的每句话都来利益一切众生，心与意合，本来是无意识的，我们本来是听一听就算了，看一看就算了，没有特别的意识。但是心与意合，就是菩提心，把它加强到最后的时候呢，你所看到的一切，全部都是菩提心的一个因缘，让你能够不断产生菩提心。这叫心与意合。那这边的修法，如果用刚刚讲小沙弥那种的，然后用有意识的方法去修法，很难。我们也不知道24小时都在想这个东西。那还有另外第二种的方法，第二种方法就是我们为了利益一切众生，所以要成就无上佛道。为了成就无上佛道，所以发愿来修习无数须菩萨法门。所以在修习无数须菩萨的法门的当中，这个就是在修菩提心了。即使已经没有这个心念，但是你在持咒观想无数须菩萨，那个时候是菩提心的延展、拓展，它菩提心的一种延伸，另外一种形式上的延伸。所以即使你在持咒，没有在想说我要利益众生、愿成佛，都没有在想这个，你想着无数须菩萨没有人我相。想无数须菩萨具有光明，想着无数须菩萨作为阿罗哈迦拿帝，这个时候呢，这个也是菩提心的修法。所以我们之前有讲，一切众生都观为无数须菩萨，所以你眼睛所看到的一切不断去做这样思维的时候呢，即使没有那个心念，但习惯看到的时候，就是无数须菩萨显现在面前了。这个心理意合，你所看到一切呢，全部都变成菩提道。菩提心的一种修行。那耳朵听到的本来是没有特别的作用的，但是我们心里意合的时候呢，在修学上听到的声音都转化成嗡阿拉巴迦拿帝咒语的声音。平常做这样思维，刚开始呢要常常做思维，然后思维到最后的时候呢，听到说知觉上就是我听到阿拉巴迦拿帝的声音。这个时候呢，就是心理意合。你所听到的每一个声音都变成了菩提心的处长的因缘。那心念也是一样，当你起不好的心、起好的心，各种心念很难控制得住。我们的心呢，最不好控制就是自己的心，像脱缰的野马，平常没有注意，没有修行不会去注意到这个心啊，像那个大海的波浪一样，静不下来。平常没有感觉，修行了以后你就觉得心控制不住，越控制，然后它就像脱缰野马一样，没办法让它静下来。这时候在修菩提心的时候呢，要观想这个心念，不管任何心念，你不要刻意去控制它，放松。先放松，然后什么可以把它给罩得住呢？观空，直接把它观空。心静不下来的时候，把它观空。静不下来，这个心把它观空。所以以前那个达摩祖师命毕9年，二祖是谁啊？慧可是吧？慧可大师他就断臂嘛，断了一臂，然后求法，断臂求法。那达摩祖师就跟他说，很好啊，他说到我弟子，慧可大师跟达摩祖师说我的心很不安，大师我心很不安。
可以帮我的心安下来吗？这时候他很痛，然后又很冷，在冰天雪地里面跪在那一边，很冷，心静不下来。然后我主就跟他说：“你心拿了，我帮你按，赶快拿过来，我帮你按，快！”我说我愣住了，突然间觉悟，这当下觉悟了。没有，我是啊。悟到，这时候悟到了。所以当你的心静不下的时候呢，从有相法门跟无相法门来招手。有相法门的时候呢，你的心念不管任何的流动，全部都是无须菩萨的智慧跟慈悲，一定都是利益众生的。不管想再怎么糟糕，你可能想要拿刀刺某一个人，或者想要对人下毒，行那种呢，是无须菩萨的智慧跟慈悲全部都是利益无量无边众生的，不会去伤害到任何人，这样子去思维，慢慢的会转化，会进化。就是说为什么会进化？你先修看看就知道为什么进化，修下来才会知道为什么会进化。你有修之前，你在那边猜测你不会感觉到什么进化。修了之后，你就会感觉到什么叫进化，进化之心，心是怎样被清净的。那无相法门，就刚刚讲是有相。那无相法门的时候，当你心静不下来的时候呢，全部关公。怎样关公？关键世界不存在，为什么人会选择自杀？你要觉得说都不存在就好了，我人不存在的话就不会起烦恼了，所以才会寻短见啊。其实不用那么的刻意，不用那么偏激，那只是偏激的方法。其实从内心放下所有一切，放下这个世界的执念，放下对本身的执念，放下对他人的那种执念，全部放下，全部的观空，不存在。这个叫无相法门。你的心会在这里面得到休息，不会那么乱，心慢慢就会静下来，全部都不存在，在这不可得的当中，所以突然间觉得舒服一点，不会越想越乱，不然就变成另外一句话所讲的“剪不断，理还乱”。你越要去整理它，这个思绪就越乱，甚至会抓狂起来。所以不要顺着自己的思维、自己的思绪不要顺着它。你越顺它，你的烦恼就被你养得越大越肥。烦恼的时候不是去想看看怎样去弄这个烦恼你去顺着这个烦恼去思维的话，你只会越来越烦恼。所以烦恼刚来的时候要有个警惕的心，烦恼一来，马上就有一个警觉心，马上观空，然后马上想无须菩萨。然后想着智慧跟慈悲。刚开始的时候呢，会这个次数比较频繁，烦恼来马上观空，烦恼来马上观空，常常这种反反复复的情形发生，不断的发生。然后修到一个程度的时候，比较次数没有那么频繁，因为我们在断烦恼嘛，这个就是断烦恼的一种过程。刚开始你的烦恼很重。深重烦恼，要不断的去克服它。但是不断的观空，不断的进化之后，慢慢的，你以前可能要不断的去思维，但是后来烦恼来的时候，你稍微观空，烦恼就不再起了，不再起烦恼了。所以烦恼不能随顺它，你越随顺它，不是放任不管。烦恼来的时候放任不管，烦恼会被你养大。愈起愈大家的意思，你不要看烦恼是人的心无形的，你随顺它，放任不管的话，烦恼会越来越可怕，会整个占据你的心里。所以烦恼刚刚要侵入你的心中的时候，马上要克制，观空，无相法门观空，然后有相法门众生很可怜，然后再观。自心是无须菩萨智慧跟慈悲的显现，这样的去断烦恼。有人听不懂吗？
所以菩提心可以断烦恼。菩提心平常在修的时候，身智慧光明，语智慧光明，意智慧光明。那这个3个不断的修行当中，如果你平常不起烦恼的时候修最好，然后修到有一天，如果你在修，这时候就会突破，不断的在突破，就从我们讲的资粮道的小进入中，中进入大，不断的提升自我的内在。今天就讲到这里，大家还有问题呢？修行不如什么？修心。 3种法要可以包含在哪2种？那这2种法门又可以包含在哪一种？所以不懂得这个菩提心，那不管再怎么修，始终也入佛道。大家没问题的啊？可是上师刚刚上师有说到那个小商要怎么做才可以那个阿罗汉师父才不会把八卦拿？对，永远不会再拿给他。那是不是有说要受戒，受菩萨戒。那另外一种是心意与意合，那个也是一种吗？是那个是另外的。心意也是说你平常菩提心要怎么修，才不断增长。那所以方法是一种，就是受戒那一种。那心与意合是就是让它不断的拓展。谢谢。让你整个心都变成菩提心，而不是有的是菩提心，有的是烦恼，有的是自我的意识，我不是那么多怪，整个都变成菩提心。以此功德愿众生，圆满不为恶之良，福德智慧所生起，2种微妙愿获得，长寿百岁得见百尊佛，长寿无病安乐皆圆满，无上大圣决定处理中，愿此祥瑞宁静皆吉祥，